大家好，咱们现在来把安装好的气动碟阀怎么去给它拆开。咱们能看到碟阀与执行器有4个连接螺丝，只需要把这4个连接螺丝拆掉就好了。好，4个螺丝拆掉，我们就直接拿下来了。现在我们已经把它全部拆掉了。咱们现在开始组装气动碟阀，然后右边的这个是碟阀，中间是一个气动执行器，然后在左边是一个八角套，在左边是4个连接螺丝。咱们先把八角套连接到碟阀。为什么要装八角套？因为气缸的连接轴是14的，然后碟阀轴连接轴是11的，所以我们需要一个11转14的八角套去给它做一个互联。然后现在直接安装，把碟阀直接安装执行器上面，螺丝固定好。气动碟阀我们就装好了。